紫燕梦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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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到底是谁呢？到底是谁？来看一下好不好？欢迎请出场，是谁？哪一位美女呢？哇，很有态度哎，紫色的感觉，哇，全身都是紫色，天哪，很有特色哎，好看哎，对，性感什么角色扮演？对，有一点 cosplay 的感觉，泳池狂欢 ，Oh my god，Oh my god，好有态度哦，来欢迎你。她是 cosplay 的，她是英雄联盟的女警啊，性感警长凯特琳啊，有特别在看的，有在玩，哇，一看就知道了，真的，哇，第一次看现场。这个角色是英雄联盟里面凯特琳，对，那他是那个泳池派对的版本。泳池派对，泳池派对，这是你定做的吗？还是原本就有卖？哦，我自己做的。你自己做的，就是我其实蛮喜欢它有一个就是薄纱若隐若现的感觉，对，所以我自己就用了这种材质然后去用。哇，很有才华哎！看呢，泳装也可以自己做，很不容易哎。对啊，就代表说你自己可能也喜欢玩电竞，对不对？哈，而且喜欢到什么程度呢？会模仿电竞的声音。哎，真的假的？电竞里面有一些声音，我们常像以前我们电动玩具什么。小溜拳，哎呦，升龙拳是修溜拳哦，不是猴溜拳，好多梗啊，修溜拳，修哎对，以前对啊，以前最早大家台湾因为听那个那个是电脑发音嘛，所以都会发成小溜拳哦，比较不清楚，对，哈多拳，对，等等这些，然后那个格斗天王超级玛丽就噗噗噗，还有这个噗。哎，对他跳的时候，哎呦，那个跳的声音，你有才华哎，他是采访这算什么才华？没有用的才华，好多了，比啃苹果好多了，比啃苹果啊，或者鼻翼很臭好多了，闻鼻翼臭什么这些，他就是一直这样弄，所以才会臭啊，对不对？一直摸，哦，你找到他自己的才华。在找这个声音的时候才发现，怎么那么臭？怎么那么臭这样？没有啦，所以杨者你会做什么电竞的什么声音？电竞的，因为以前喜欢玩那种就是美少女的游戏，然后里面会讲话对话的时候会有一个马蹄的声音。马蹄哦，对，模仿马蹄是什么？我们什么？闭起眼睛，我们感受一下，来，好好笑，来，听起来像别的声音，对啊，听起来像乒乓球，乒乓球在弹的声音啊，好像那种 ASM 啊，乒乓球啊，乒乓球，像乒乓球，是都是些喉音，锁嗓了是？对，没有，它有变快啊，毛跑起来了是吗？马的跑步的声音吗？哦，马蹄声啦，马蹄声，哒哒的马蹄，马叫声。来，好，那我们现在知道是马蹄声了，麻烦你再来一次。OK， 先想好一只马，对，现在有一只马在跑哦，对，加油，来，还是像别的，我知道，很像那个怎么样？倒啤酒，哦，哎，倒啤酒，咚咚。这干嘛好没有节奏？这是什么才艺啊？别种马、草泥马之类的，我也会。好，你一定还有别的才艺，还有吧？对，马叫声，还有没有其他声音？没有了。哇，好精彩，好笑，好可爱，期待没有，笑死了，中的精华。我跟你讲，他这个就是看到喜欢什么，他就会想办法去把这个生活融入到其中。好，喜欢玩电竞，对不对？那衣服也都自己做的，那厉害。你在电竞的这些会展场上面，会不会遇到很多有的没的？就觉得那边很多男生难免会不会对你太靠近你啊？还是有没有这样的经验？其实我不会，不会吗？对，就我可能会保持着一些距离，然后他们就知道说，可能我不是他们可以随便这样靠近的，对不对？女王风范啊，自己保护一下自己。太嗨了，非常谢谢啊，感谢杨哲，谢谢哦。好，接着下来，因为我们是一个比基尼趴，我们就会想到沙滩。在沙滩上面，我们就会感受到说，假如健康漂亮的女孩在金色的阳光底下啊，哇，这样跑步的时候，对，太美了，慢动作的感觉，哇，太下流，那明明很健康，很漂亮，不要想歪啊，是不是？
就很美啊。对，哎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来给几位出个考题。哎，前面3位你们各选1位好。哦，好，好吧。那他们等一下就会拿着这个冲浪板。想象在沙滩的样子，然后往前跑。哦，太好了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太好了。来，陆西派，你会选择？我先啦，我选林可。好 ，OK， 林可准备好了吗？好。你现在想象自己在沙滩上面，现在要去冲浪了 ，music， 哦耶，可爱可爱，哇，好大，浪在哪？浪在哪？哟呼！哦，天气超好的，对，划水的感觉，划水，浪来喽，浪来喽，哇！可不可以站在冲浪板上面呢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站在冲浪板上面，站板，感觉好像在冲浪的感觉，哦耶！可爱，好浪，掌声鼓励，很有冲浪的感觉。对呀，青春洋溢。哦，哎，这其实不容易哎，因为这一切要靠想象。对啊，而且其实我刚刚有没有或多或少有点小尴尬？对，有在想等一下要干嘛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差点就趴下去了。好可惜啊！一趴下去，我们都站起来了。我们站起来，要想要把它扶起来，想要把它扶起来，要欣赏。录这一集好危险，心血管要注意。谢谢林可，谢谢林可，精彩。好，另外来凤多，还是我们家的海滩浇花，来吧。哎，海滩浇花，哇！我是专业的角度去看，是专业的，自己是会冲浪的嘛？对啊，他真的会，所以你看，专业的来，专业的，有感觉，专业的哦。好，这边沙滩，方位是在这里。这边是沙滩哦，沙滩。来，他们是螃蟹，螃蟹。哎呦，这个浪，现在已经跑到海里面喽，海浪，海浪打过来了，哇，6个螃蟹看着你，呦喂呀！为什么要对他们这么好呢？什么东西？什么对他们那么好？对啊，我们去海边看美女，我们希望美女很自在的展现自己的美，没有什么不好啊。对啊，而且是这样子，因为他刚刚这跑到海里面嘛，啪跑到海里面了，那海里面一定会有一些浪，所以会左边右边，对，摇晃的感觉，试试看这海的感觉好不好 ？Music， 哎，也太好配合了吧，表现太好了，谢谢你，谢谢，浪很好。